集有多少呢？欢迎收看《不可思议的世界》，先为大家介绍今天《不可思议》的特别来宾。哎，刚当爸爸的，生了一个小猪仔的狄志伟。各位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恭喜啦！恭喜大家，农历哦，新的一年哈、哦。啊，再来是《不可思议》的艺人姬生吉老师，大家好，晨晨好。还有神机妙算人吉利滚牙小饼，大家好，我是小饼。还有爱的党爱俱乐部的主席黄立行主席。台湾好，大家好。风水命理老师谢云锦谢老师，台湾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讨论什么不可思议的主题呢？先看我们今天的主题下。站在上百个宠物牌位面前，法师手捻清香念法超度。不过在这些牌位中，居然有50个是由一个退役上校捐献的。原来上校去年有机会晋升少将，却无法顺利补位。上校28年服役届满，最后饮恨退役。上校回想自己在军旅生涯中，的确吃了不少部署宰杀烹煮的小狗，心头一惊，赶忙趁着庙宇办法会，捐了15000元超度因他而亡的50只狗灵。没有证据可以证明上校是因为吃狗肉主观图，而且杀狗吃狗的事实并不能因此合理化。上校捐钱超度狗灵，也只是形式上为自己求个心安。在讲吼，话唔通乌白乱讲，啊，物件唔通乌白乱吃，这个就是标准的一个祸从口入的案例。对，因为其实可能有些人会觉得说他假高丸那好像，有这么大不了。可是他25年吃5只，等于每年吃2只嘛，吼，那可能对一些老一辈的人来讲，高价其实蛮青菜，那都要我敏感他会加太高来加，对，一黑二黄嘛，哦，然后3花4白，对不对啊？但是在现在的社会哦，那其实，在我们。至少在台湾啊，你吃狗肉其实是违法的哦。它除了说，包括说，因为我们包括像我们吃猪啊、吃牛啊这些牲畜哈，其实你如果说是私宰，其实就是违法。对，你要杀它们，你还要有执照哦。对。那所以像狗是根本不可能去杀的。我们讲说，狗是人类最忠实的朋友，虽然流浪狗一堆啦哦，可是其实，在台湾是不能吃狗肉。可是好像身心它没有办法身为上那叫什么少将？上校要升少将。对，那他就觉得说。奇怪，他自己觉得很奇怪，怎么会这样？因为他觉得哦，平常也表现得很好，是，那怎么会这样？那据说啦，他是到这个宜兰哦，有一次去宜兰玩的时候，然后那边有个济公禅师，那他就去问禅师，哎，我有没有可能可以升官啊？结果是说不行啊，啊，为什么不行？他说哦，你杀生太多了，做太多孽，他才想起来说，那会不会是跟我吃狗肉有关？不然我。平常不杀生，对啊，杀蟑螂算杀生吗？不算嘛。对，所以他才会觉得说，那是不是这样子的原因？那因为他担心说这个，因为他就有问这个济公师傅说，那这样子，我如果说没有升官，那我还会有什么灾难之类的？那这个济公禅师就跟他讲说，所以你要帮这些狗儿超度50只的狗魂，对，你要帮他超度哦，这样子你说没有升官事小哈，保命比较重要。不过伊讲开办公啊。啊，伊就是每下排哎呀，这个法会啊，啊，不过伊遐主要是求心安嘛，因为他已经没有升官了嘛，他主要是说要保命啊，让自己不要这么衰。那到底是说这个吃狗肉哦，他会不会有一些有的没有的事情哦？其实，当然我觉得这在几年前也曾经有一个案例啦，而且是发生在我们演艺圈哦。谁？几个字？几个字？所以就是说，在那样的事件，其实有时候你很难不去联想说，到底他是不是跟吃了我们的人类最忠实的朋友有关哦？那大概在7、8年前，其实他是一个在当时非常收视率非常高的一部连续剧哦，那他是属于比较。走灵异的那个角度的，跟我们是一样探讨灵异的，然后劝人为善的一个节目。对，那就是说有一次呢，他们到这个戏子公墓旁边要去拍戏。那你想想看嘛，你要拍鬼鬼怪怪、拍灵异的，一定要在什么时候？晚上半夜嘛，对不对？而且才会有那种 feel， 因为要到荒郊野外，不然就是要到公墓嘛，坟墓附近嘛。那一个场景就正好就是要拍在公墓的一个场景。然后呢，就是那一天刚好冬天的时候很冷嘛。那很冷的时候，大家就想要喝点热的哈，所以他们整个剧组在那边的 setting 好所有的东西，就是等这个演员 re 好戏的时候要正式开拍之前，那就有两三个摄影师哈，就是嘴馋呐哈，就想说啊冬天这边荒郊野外，啊也没有带什么东西，可是就突然之间就有人说哎谈起对谈起自己当兵的时候哇吃那个狗肉哈多好吃怎样怎样，然后就看到哎他们就看到有一只。滚龙告啊，狼犬啊，好，那看他就看他没有系这个项圈，他想说他没有项圈应该是
压心的，没人来，对吧？那三个人呢，就是就合力呢，把那只狗哈给打昏。对，因为那只狗其实已经有点受伤，已经走路一拐一拐的了哈，而且好像还在流血哦哈。那他们就想说，那我听人家讲要杀狗肉的是那种老长官，他们是拿石头还是拿榔头先把头敲昏的，然后要被干干干石头言传传的时候，对，所以他们就是趁狗之危这样。趁狗之危，他们趁狗之危，而且他们最喜欢杀那种就是有没有掰几咖的那种没有办法尽忠，因为基本上你说狼犬其实它算是警用的犬，所以它其实已经很凶猛。对，那他们就趁它这样受伤的时候，就把那只狗这样给狗当上，然后就当场生火什么的，然后就很多剧组人都吃了，但他们吃的时候不晓得说那个是狗肉啦，只是觉得哎、这个肉怎么那么好吃，而且冷飕飕的、喝热汤很温暖这样。好了，那大家全部搞完之后，就是这个演员也都约好戏要开始拍了嘛。对。那男主角就站在这个摄影师提议要吃狗肉这个摄影师这边，他们比方说两机作业、那我这机就是要拍特写什么的、那就很奇怪，要开拍的时候就突然听到那种吹高雷啊，吹高雷，可是这个在所有人他们就觉得垂高雷没什么特别嘛，因为我们在公墓附近多的是野狗啊、对，那所以只是说这个知道自己杀狗的这个摄影师有点心虚，他就觉得奇怪，怎么刚刚都没有垂高雷，我要拍的时候才在垂高雷，而且在他拍的时候，他就突然看到他的镜头里面，比方说男主角站在前面，如果狗儿在后面走来走去那也没什么，因为这样子搞不好还更应景嘞，对不对？但是狗呢，他是很狠的，在眼睛直瞪瞪的看着镜头，透露凶光的狼犬在那边瞪着镜头。但是因为他摄影机里面是黑白的，从里面看外面是黑白，他不知道这个狗，他没有去联想到说是他杀的那个狗嘛，他只觉得怎么有一只狗站在镜头，然后导演没有喊咖，自己喊咖哦。导演说怎么回事？他说没有，导演有一只狗站在男主角前面这样子，这个是安排的吗？还是什么的？我看我的脚本里面没有嘛。对，导演说哪里有狗？没有人看到有狗啊。然后这个摄影师觉得怪怪，难道是我眼花吗？好，那再继续5-4-3-2-1继续拍，在5-4-3-2-1要拍的时候又开始吹高雷哦。但是永远就只有这个摄影师听到吹高雷，别人都没有，别人就是正常在那边那个，然后那只狗呢就越靠越近他嘛，然后他就突然叫一声，就全因为那个从那镜头这样子看，这样是很恐怖的，对，就等于对着他，他是一直往他的脸这边，往他的镜头走近，但他又不能后退啊，然后就大叫了一声，但是所有人都没有看到这只狗，只有那个摄影师看到。对，然后问你，然后所有人就看到那个摄影师在那边大叫，滚来滚去，然后哇什么挡啊，这样那个姿势哦，好像是说有东西扑向他，攻击他，对他要闪躲这样子，然后全部的剧组就因为他这样子就是停摆下来，就赶快跑过去看他到底是怎么。对啊，对，因为毕竟他们拍那种灵异的片，大家心里也会觉得怪怪的这样子。但是过来看之后，发现这个人的身上就是有那个咬痕，被咬的痕迹哦，被咬痕的痕迹。但是他们根本搞不清楚是怎么回事，因为这个摄影师已经稀稀糊糊啊，他就是全身这样被咬啊什么，就紧急送到离附近比较近的医院的急诊，对，去急救。那送过去之后呢，就是急诊室我们也知道嘛，就是一些突然的意外事都是送到急诊室，哇，这人就被送去，那当然医生就觉得很奇怪，医生不是说这有消告一干的哦，你这个是就研判说你这个东西看起来像是被狗咬伤，或是被什么动物咬伤的，因为不是我们人的牙齿嘛，对，有那种撕裂，对，那当然先帮他打破伤风，一方面问他说你到底是怎么，然后他就把说他刚刚看到的讲出来嘛，然后他讲完的时候，就突然他的旁边哦有另外一床。好，另外一床的人就在哭了，就在哭，他就形容说我有一只狗扑我要咬我什么的，那他听突然他在跟医生讲的时候，旁边有人在哭哦，他觉得奇怪，怎么会有人在哭？然后就那个人就说你，他就想说你刚刚看的那只狗，你可不可以形容它的样子？他就跟他讲说，我那只狗呢，他看到的是，其实他自己知道那只狗，他后来知道那只狗就是他杀的那一只。那他就形容给那个人听，脚伤跟他杀的是一样的。对，他就说，对，他说，这个那只狗脚流血了，然后而且那只狗的眼睛哈，有一个眼睛好像有点白内障，是有点白白的这样。然后那个人就说那是我的小黑了，那个出车祸人说那是我的小黑。狗主人啊，他是说你看到他在哪里？他怎么可能会咬你？我的小黑不可能会咬人，因为这个狗主人呢，他就是在拍戏附近的现场出了一个车祸，然后他的人是昏迷在车上的时候。那他醒来之后，他的狗就不见了。那当
他听到这个人在讲的时候，他这个摄影师才赫然的觉得说，啊，原来他把他的爱狗杀来吃了。对，那这个狗搞不好是要来求救的，你知道，是可能是要来救主人，救主人。对，那完了之后，这个摄影师他当然不敢跟这个事主讲嘛，然后他就是说，那这只狗现在呢？他说他都不知道，他到了这个时候还没有把这个全盘托出，那本来他自己心里面就觉得怪怪了，就是出了这个等于急诊室完弄完之后，出院回去之后，他每天都觉得有一只狗跟在他旁边，然后到了晚上的时候，他就是会听到那种吹高雷，然后一直到对，一直到他到后来他真的受不了，因为开始衰嘛，哦，皮包精神会涣散，对，然后他去庙里面拜拜啊，什么都没有用，然后最后他想说，那一定就是我要把他觉得他良心受到谴责，因为其他吃的人都不晓得说，不知者无罪，那是狗肉，对对对，那所以他后来就是辗转查到那个事主的，就那个出车祸的先生，然后去他面前跟他下跪，说，对，说我真的不知道那是你的狗。那我把它吃掉了，它也都没有骨头，怎么能吃下去啊？对，炖汤了。对，那后来他就是帮他立了个牌，然后去拜一拜之后，他的状况这些怪事都没有才没有。对，所以就是狗肉真的不要随便给它吃了一只就发生这么多。那刚刚新闻是说吃了50只哎。对对对，其实我们今天讨论这个要不要吃狗肉这个事情，其实除了狗是人类最忠实的朋友之外，狗其实有很多的身份哦。我接下来讲这个故事就跟狗有很多的身份是有关联的。那这个故事是我小时候住在永靖的时候，我有一个婶婆跟我说的。她说她那个婶婆，她小时候他们家乡那边有个小男孩，一出生之后，大家就发现说他的命格很奇怪，他的命格非常接近狗。就是你知道我们如果一般出去，如果看到野狗什么的，野狗就是喜怒哀乐会发生在我们身上嘛。可是这个小男孩他很奇怪，就是像被人家说命格跟狗一样，命格跟狗很接近。然后他就是他只要出去，就是狗都对他很和善。比方说他出去，狗都会来靠近他。对对对，就很靠近他，很喜欢。不像有一些狗看到就会，就可能会抓你。吃狗肉的人好像那个狗看到就会吠。对啊，对对对，就是这样。那个小男孩他从小就跟狗很接近，就对了。他去别人家里面做，就是人家家里面养的狗，就是也会跑去他面前团团转这样。那也因为他的生命带如此奇怪的那个命格，所以他从小到大狗格了，对，狗格，有狗缘啊。到大概15、16岁的时候，他就养了7、8条狗。然后他养了7、8条狗，其中有一只狗跟他很好，是一只全黑的狗。那时候我跟他就像兄弟一样，就是他们一起吃饭啊，一起洗澡，然后一起出去玩啊，一起逛街什么的，几乎24小时都生活在一起，跟他像哥们的这只黑狗啊，很有狗缘的人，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们听个广告，马上回来。有狗缘，有狗缘。那掉，哎，就忽然之间，他太太就觉得说奇怪了。怎么会有味道？就是钓上来的鱼，怎么那个味道那么重？然后那只鱼的眼睛还有一边是瞎掉的。跟这个黑狗兄弟到底有什么关联？对对对，他就是跟这个，就家里养了7、8条狗嘛，他就跟一条黑狗呢就十分的要好，就是很像是兄弟这样。他每天一起洗澡，一起吃饭，然后一起出去玩耍，然后这只黑狗也会把他当成自己的弟弟一样去保护他什么的。那爽定欧高呀！对对对，就是很有那种感觉。可是有一天，这个因为这个小男孩家里面养了7、8条狗，就表示说在早期的台湾社会来说，他算是不错了，家里应该算不错，有钱也有地嘛。可是他爸爸有一天就是病死了，就不小心不晓得为什么，然后就病死了，然后他们就开始家道中落，然后就把那个房子啊，还有土地全部都变卖，然后就带着这些狗，然后就去一个比较简陋的地方住这样子。结果有一天你要坐吃山空，就吃到那个就家里面已经开始渐渐没有钱了，然后他妈妈就不晓得该怎么办。结果有一天早上他们醒来的时候，妈妈就煮了一锅香肉请他们吃，他们把他们自己的狗给宰来吃了。那现在的我们观众朋友听到一定会觉得说不可思议，这狗这样是像我们的家人，怎么可以宰来吃？可是早期台湾人才不管那么多，就是他们连树皮都没有钱，够巴豆啊，对啊，连树皮都吃的。然后他那时候就宰了
宰了第一只狗来吃，然后那个小男生一起来的时候就，妈，你怎么可以这么做？然后顺手就拿起来吃了，因为没办法，就是虽然太饿，就是很憎恨还是得吃啊，不然自己也会饿死。很在意自己的家人，很在意自己的狗，可是因为肚子饿没办法，就是吃。那你知道他们围绕在他们身边的狗，其实都有预感，就知道说这个家族巨变，而且看到这个同伴惨死，就纷纷逃走，你知道吗？可是只有那只黑狗，它就一直守在它的主人身边，它就是一直要跟它一起朝夕相处。那结果有一天没有办法，就是已经吃到剩下那一条黑狗了。那小男孩在想说，他妈妈应该是不至于把这只黑狗给煮来吃，应该就是我们大家再出去赚钱什么的，就有办法，还是有办法，就是不杀它这样。可是有一天早上醒来，它还是变成一锅香肉。那小男孩没办法，还是有吃的。那结果他吃了那只黑狗之后，他就常常会想起他嘛。每天晚上在睡觉之前，他眼睛张开的时候，他竟然就会看到另外一个自己，就跟他长得一模一样的脸，就像是在照镜子，可是他在哭这样。所以他就想说，天哪，他思想很浪漫，他想说这一定是我的良心，他在哭给我看这样。他就思想很浪漫这样，可是他就开始不久之后他就开始病了，病得很严重这样。他妈妈那时候就很担心嘛，就请了各个这个医生啊来帮他治啊什么的，可是就是没有办法。那结果有一天有一个和尚经过他们家的时候，就觉得说，哇，这个家瘴气也太严重了吧，怎么会有这么重的瘴气，我进去看看好了。然后他就进去看，就进去看到那个就是十七八岁的那个小男生，他就病恹恹躺在床上，已经越来越严重了。后来就看到很多的狗灵，他就问他说，你们怎么会有这么多的瘴气？然后才跟他讲说，哦，因为这些人，其实这些狗其实本来都是我们的同伴，就后来被我们吃掉。这个和尚说，不是，我说的不是这个，我说的是一个更严重的一个像诅咒的东西，像是一把刀插在你们家的。这个诅咒到底是什么东西？像乌云罩住他们家的屋檐。对对对，然后他那个小男生就跟他说，其实我吃了我的兄弟，就是好像是我的那个兄弟一般的宠物。对对对，然后他就跟他说，那个和尚就说，不，他跟你的关系不止这样子，我来帮你看看。后来他就那个小男生就跟那个和尚形容一下，说那个狗的特征嘛，虽然全身黑，可是它是白色的脚。那各位知道白色脚是什么？它是前辈子是人，北卡德的狗前辈子是人。然后后来他才帮他算一下，才知道说这个狗他前辈子是你的兄弟，是你的双胞胎兄弟。这辈子他来陪你，结果没想到被你吃掉了。吃掉，难怪他会看到自己的脸。对对对，他看到那个人并不是他自己，而是他哥哥。然后那个和尚跟他说，其实他并不是要来诅咒你，他只是要跟你说，他这辈子有来陪你。对，他有来陪你，然后可是他现在要走了，然后就离开他。哎，难怪人家说你现在养的很多的宠物，可能是你前世的情人、前世的儿女，甚至前世的亲生兄弟。对，因为在古代来说的话，他们都认为说，像狗来说是比较有灵性，少数是它可以看到阴界跟阳界的这个动物。那所以一般来说，像比如说很有名的，像比如说二郎神，它旁边有这个哮天犬。那另外的话，像有犬神庙啦、十八王宫这些，大概都是跟狗比较有灵性的这个有关。那不过因为狗在民间里它有个特质哦，就是它扶强不扶弱，也就是说我们本身如果是本身我的杀性很强的军人或什么的时候，像有很多那种打仗啊什么之类的那种军人的话，对那种军人基本上来说的话，哎，你吃那个狗肉来说，它会帮助它的杀气，然后而且它的官运会更旺。可是相对的哦，如果你不是那种，你不是现在都没有在打仗的军人啊，对，那如果我是比较文官的那一种的话，那我吃这个东西的话，或者我本身运就是不是那么好，我吃这个东西你会越来越差，而且有一些民间里头会有时候怪病。那有时候会折寿的。对对对，因为像我们之前有接触过一个案例，它不是狂犬病，是他很奇怪，就是他自从就是他就觉得他很奇怪，他运势一直都不顺，他就像刚那个军人上很像，升官都升不上去。然后后来他就发现奇怪，为什么会这样子？那后来也是去给人家看，看了之后才发现说，哦，原来你常就是部队里头常常在杀狗。因为我曾经在十几岁的时候亲眼看到阿兵哥在杀狗的时候，也老士官长是那个狗呢，先用绳子绑起来，先吊在那个树上，吊上吊死哦！一吊上去之后，那脖子套住了的，你知道那狗其实韧性很强哦。有时候一吊十几分钟还没有死的话，他就拿那个木棒就往他的头打，就像刚刚潘曼讲的，对，或者石头猛 K， 对对对，鼻子中间打到裂掉，对对对，很可怕。所以在民间里头认为说，像这种东西，它本身就很有灵性了。那我们又去吃它的时候，那有时候难免就是对我们来说会有一些影响。那像刚才那一只狗，它其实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因为我们刚才讲就是说，为什么它
可能会去跟着那个人。其实因为一般狗它非常忠心，而且它很执着。就像刚才讲，它会跟着它的主人，会跟着那个。那甚至它的主人，有的主人死掉之后，它在旁边，它也死，就是一直守着不走。对。因此，它执着想要去救它的主人的时候，你没有去，你去阻碍它完成它的工作的时候，他才会执着的一直跟着那个伤害他的人。而且好像台湾的宗教就是说，哎，跟轮回啊，跟这个什么，什么都有很多的关系。等一下我们再慢慢讨论。可是外国就不信这一套啊。来，简单说明一下啊，你看像这个西南的瑶族，他们说不可以吃狗肉，为什么？因为狗肉是他那狗是他们的祖先。在他们当年在古代时候呢，传说一个龙狗有没有？对，等于说生下他们这个后代成为一个瑶族，所以不能够吃这个狗肉，吃了会对他们整个国家、整个社族会不好。可是呢，到了日本呢，有一种很可怕的方法，我们可以知道说到底狗灵多可怕。他们有一种叫犬神这种怪物，他怎么做呢？就像中国传说像蛊一样，一种蛊一样意思。然后他利用狗把它埋在土里面，头露出来。然后前面放一盘食物在前面，让他想要吃，可是吃不到，对不对？等他那个狗最发狂的时候呢，一刀把头砍下来。为什么要这样啊？因为狗的灵性很强啊，它如果含冤而死的话，它的灵性是最强的，最凶。对，最凶。所以我们常想看看，如果你平白无故的去虐杀你家里的狗，怨气。对，那如果说这个狗的这个灵性没有去控制的话，它会到哪里去呢？那日本会说有个法师专门控制狗灵，对不对？是。那如果没有控制的狗灵怎么办？对啊，而且好像不只是狗，任何的动物都有灵，那只是狗特别强而已，还有其他。我遇到的是一个吃鱼，但它是一对鱼也会会，它不是只有吃鱼，它是一对夫妻，它是发生在那个溪头那边的事。那这对夫妻他们结婚大概有7-8年，完全都没有生过小孩。但是这两个人也不爱生小孩，因为他们两个很爱玩，就喜欢到处去玩啊，然后钓鱼啊什么的。那么他们也吃过猴脑，因为他妈妈是就是佛教徒，然后就对他儿子跟媳妇两个人这样的行为都很不高兴，然后每天在替他们赎罪。那就很奇怪的事就发生在这对夫妻身上，他是我们之前遇到的一个信徒，对不对？然后呢，很奇怪就是有一回他们就到溪头那边去钓鱼，那钓，哎，就忽然之间他太太就觉得说奇怪了，怎么会有味道？就是钓上来的鱼怎么那个味道那么重？然后那只鱼的眼睛还有一边是瞎掉的。好，那他但是他也没想那么多，那他太太就说啊，这只鱼不要吃，很臭，不新鲜，生病，干脆带回去给妈吃。好坏的媳妇，这鱼不吃给妈妈。然后虽然她这个婆婆是就是念佛，但是她没有吃斋，就对。然后那一天呢，她就钓那个鱼就回去，回去给她婆婆，她说啊妈，这啊是给你加菜。那她婆婆就是年纪比较大，也没想那么多，就煮，结果到最后呢，煮好了。鱼的味道也不见了，但是她婆婆没有吃到。为什么？她婆婆没有吃到，因为就是煮好，她就去忙她的，结果留下那两个夫妻就在那边吃。吃没多久之后，隔了大概2-3个礼拜，她那个老婆突然怀孕了。然后怀孕的时候初期都还好，到了3-4个月的时候，她老婆的右手就开始长那个鱼鳞，你知道吗？人的皮肤上面长鱼鳞、对，就真的长鱼鳞，他们就年类似鱼鳞癣那样子。然后很怪的是，那次鱼我们刚刚有讲到，他眼睛是瞎掉的，他老婆在怀孕的时候，忽然之间眼睛就慢慢这样越来越模糊，越来越模糊。然后他就开始看医生，然后就觉得很怪，为什么一怀孕怎么什么怪事都来了？好了，结果呢，他们就去看医生，也不知道为什么，人家有说啊，这可能是胎癖。就是胎脾不好，所以妈妈会有这种状况。结果呢，到了小孩生下来，你知道那个小孩生下来的时候半条腿全部都是鱼鳞。天哪！然后那个鱼鳞呢，你知道吗？当他看到那只腿的时候，他就想到他们当初钓的那条鱼，因为那条鱼就是臭嘛。然后有半，它是活的，可是它有半边的鱼鳞，就是烂的那样。他看到他小孩子的鱼鳞之后，就很。他就自己愣了一下啊，我当初吃到的是那只鱼，然后就跑去找那个师傅，找济公师傅。结果呢，他就去问济公师傅，师傅就说这鱼呢跟你们是有渊源的，就是等于是他的冤亲债主，就对了。你把它吃了，你们不但钓了，没有把它放生放掉，而且它是老鱼精了。
就等于是有点，所以才会有那么多伤痕。对对对对对，拇指那个皮肤鱼鳞的话，你去抓它会烂啊。是，结果呢，他就那个技工师傅就跟他讲说，哎，你这个孩子呢，就是这只鱼来的，来要债的。哦，那他从生下来哦，一直到两岁多。都完全没有回过家，就一直都住在医院，因为他的伤势很严重。然后师父就跟他讲，你这个孩子也救不活，来跟你要债的。结果师父就说啊，那你这个要做法会，法会做完之后他可能就会离开。结果果不其然，他就真的给他办了一个那种梁皇法会。办完之后过不到一个月哦，小孩子就走了，而且是睡觉这样慢慢的走，然后他老婆的那个鱼鳞癣就好了，眼睛也好了。真的是冤亲债主，跟超度有关。其实一般在民间里头有一些记载，就是说像这种哈，它钓起来的鱼有其实这种奇怪的特征或味道或什么之类的，不要吃。对，一定不要吃，因为民间里头认为它就是。还有什么东西不能吃的？我们广告回来再告诉你哦。就听过吃穿山甲，皮肤才会变成像穿山甲的。这个人哦，他就觉得说，他就想说，哎，吃行不行啊？那他就吃这个狐狸的脑，狐狸的整只狐狸炖来吃就对了，有脑啊什么的。结果说也奇怪哦，他吃一吃回去之后，你知道他发生什么事吗？可爱之鱼哦，不要去钓到那个鱼精，还把它吃了，就会懒得一生病。那一般来说，在民间上面是认为说，像看到那一种的话，那大部分都是属于精怪类的。那如果吃了它以后，它比较会缠身。那第二种呢，就是我们其实民间有一个说法叫人面鱼哦，就是你突然看到，哎，吓一跳，那个鱼在上面，你突然看到一个人脸。那一般来说，那个就是民间里头认为抓交替的水鬼，如果是附在鱼的身上的时候，在那个有时候你会突然间看到人脸，其实你想。第一个，你在钓鱼的时候，你看到奇怪的景象；第二个，你听到奇怪的声音，那你居然还把那个鱼吃掉，那难不成？我记得之前还有一个来宾说什么吃太多虾子的会遇到那个虾魂，他说，他弟弟真的都会有一群那个虾魂，然后他台湾国语原本我还听不懂，最后我才听懂说是虾魂，真的很虾哎。对啊，他说就是那个虾头有没有人的身体哎，一个像部队这样来。而且阿美姐那时候是念成虾粉。对啊，所以我听到啊，可是有的人是说，因为刚刚是讲意象的一些动物灵嘛，那有的人是说，比如说我是属兔的，我不能吃兔肉，那属牛不能吃牛肉，而且台湾很多都不吃牛。其实我觉得中国人呢，对吃啊，他都会。就是会沉溺在一个地方，他觉得说吃行补行啊，你懂吗？比方说我想要壮阳，我就吃胡鞭，吃什么鞭，对不对？蛇鞭。然后我要对，我要吃聪明，我就西湖南。我要聪明，我就吃脑嘛。就是这个是发生在这个大陆一个案的，有两个东西啦。然后是我们曾经有采，其中有一个是我们有采访的，那另外当然是以讹传讹，不晓得是不是真的啦。哈，就说反正就是在大陆广东，它那边有非常多的三产店，然后而且它是无所不知，对啊，你想得到的哈，这个水里游的、路上跑的、天上飞的，它都可以弄来给你吃。连面包虫、连蛆都吃。那对，那当然，那所以说他那个是说，曾经就有一个人，他就觉得自己很笨。然后他就想要聪明一点，他就去三产店问老板说：“老板，我可以吃什么好？哦，你想要聪明是吧？那聪明有很多东西你可以选啊，猴脑啊什么，念了一堆。那还有讲到一个是，他讲狐狸啊，好，他说狐狸，狐狸，因为狐狸就是很狡猾，很聪明，对，哦，对，他就说还有狐狸，狐狸是我们是最顶尖的，最好的这样子，最好吃的包你聪明这样子。如果是女的，不是吃了变狐狸精？那这个人啊，他就觉得说，他就想说，哎，吃行补行嘛，那他觉得说吃这个。”吃猴脑，他觉得猴子毕竟我们平常动物园看得到嘛，他不太敢，他就吃这个狐狸的脑，狐狸的整只狐狸炖来吃就对了，有脑啊什么的。结果说也奇怪哦，他吃一吃回去之后，你知道他发生什么事吗？就方圆那种，比方说两三公就可以闻到一个味道，没有狐臭的人，然后居然身上会有狐臭了。Oh my god！ 而且是几，就两三公尺就可以闻到，就对，手可能也不用抬起来就闻得到。狐狸会发臭是因为它在生气，它攻击就跟臭鼬一样。对对，这是真的。那可能它知道怨气很深。对，这个当然这个是人家这样传说了，不知道是不是真的。那接下来我要讲这个。好可怜，他想要。
没有变聪明的，有来一些新哦，对不对？那另外这个呢，就是一样，就是去三产店啊。那刚刚子怡其实有讲到说是猴。对，那个真的是非常残忍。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可能在网络上也有看过一些吃猴脑的整个过程、就是有三个台商嘛、就是尝鲜啊，想说没吃过猴脑，去开开眼界，然后顺便这个逞一下口腹之快这样。然后呢，他就是像刚刚我们讲的那样的过程、那吃完之后，他们还觉得真是鲜美啊，那个吃下去完全还可以，感觉好像可以回到初恋的感觉这样。听他们这样形容、可是你知道吗？就是说。因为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有科学的，就医学上面的一些根据。因为毕竟这些动物身上它有没有什么寄生虫，对，有没有什么病毒，我们都不清楚哈。对、你知道这三个台商吃完回去各自出了事情哈、这个是我们采访过的新闻，有一个台商他就突然之间就是在吃完这个猴子过了一个月之后，他身上开始长出毛来。Oh my god！ 手毛对，手毛脚毛啊什么，然后很痒，他去看医生就是看。他并没有让他觉得行动不便或什么，可是他全身就变成是毛，就变得很怪，好像一个星星。对，那很痒这样，但是怎么看都看不好，他只能每天就是拿剪刀刮。对啊，就一直刮一直刮。那另外一个呢是就发高烧，不明的发烧，然后也他们三个其实都不知道彼此出了事情，然后另外一个呢是每次啼笑啦，就神经异常，就是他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都会出现那个猴子就是在那上面叽叽叫的声音，而且还如果抓东西一直爬的话，就是叽叽叫的声音，所以已经把他脑衰弱到后来有点啼笑。那最后三个人就是有一天凑在一起的时候，因为当然发烧人他后来就是也好了嘛，但是好了之后就是会有一些后遗症，可能他开始有判给他这样，有点笨笨的这样。后来三个人聚在一起的时候才发现说。是不是吃了猴子的关系？讨论起来。对，那但是我们那时候就是有试图去问医生，那医生的解释是说，就像我刚刚讲的嘛，因为他身上也许有一些不明的病变啊，基因突变，所以有些动物身上的病毒会改变人类的细胞还有基因。是这样子哦，像刚刚先提到这个猪的问题哦，让我想到说，在这个古兰经中特别提到，因为猪是不洁的，你要侍奉上主的话，你自己本身也必须洁净，所以包括连圣经也提过，猪也不可以吃，所以犹太教的人也。不可以吃猪肉，因为他们认为猪是不干净，生长环境又肮脏，然后猪肉呢又含有很多这个病毒在里面。可当然这个养猪协会会抗议了。对啊，猪不是本身很爱干净的吗？对对对。那我觉得说，因为在那个年代当中要养猪的环境对一些沙漠中的游牧民族是不容易的，所以卫生环境很难去控制，所以他们不鼓励吃这种猪肉，甚至说连鱼类的，刚才提到说鱼类部分来讲，只要有鱼鳞的有鳍的就可以吃。可是。有壳类的不可以吃，就是像甲壳类、贝壳类、虾子、螃蟹就不可以吃。对，所以就是说，在他们很多环境当中，恐怕吃到这种东西的机会不高，那容易产生坏掉、腐败。因为腐败之后呢，是不是整个族群很容易集体就生病？传染病。对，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呢，在我们所看到一些说不可以吃什么，也是有考虑到卫生安全的问题。为什么？因为一般来说，他们一般吃猴脑那个桌子其实是一般矮桌子，大概是四方桌。但那个桌子其实是分开两半的，所以中间一个是圆的。那它合上去之后呢，再把旁边这样拴起来，像门栓一样拴住。猴子是固定在中间，所以你四面在做的人，他其实他只有头部跑出来。所以当你在切割他的头，他是用汤匙去咬刮那个猴脑的时候，那个猴子会看着你，那它看着你，而且它还会叫。所以基本上在民间里头，很多人认为说，你看到这种有灵性的动物。他在死前的最后还盯着你在看的时候，其实一般来说，不管是我们内心的谴责也好，那或者是说他会跟着你也好，就像杀牛，牛会掉眼泪那种意思是一样的。那结果呢？就在上一次的，其实大概在大陆有一个山里头，就发现大概有前后大概有上万颗那个猴脑，就是只有脑部而已都是上面这个剖开的，对，切的平整，然后。就是只有一个头部，看起来很像猴脑，可是他后来发现其中有一个头脑很奇怪，他们怀疑那个是人脑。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人魔的情境嘛。对，因为为什么？因为一般来说猴脑应该是只有，就是猴子不会装假牙嘛，在一群猴脑里头，突然间发现有一个脑里面呢，打开是有假牙的，是有金色的假牙，所以他们怀疑那其中有的是真的。所以有些那么变态的，他甚至连人都吃了啦。没有错，而且我现在要讲的也是蛮可怕。你有没有听过吃
吃溜的，我不喜欢，很正常啊。对，以前我在广州夜市卖东西会常跑去华西街。这是一年多前啊，我跟我朋友他们去华西街那边，那我是故意都会去那边买书，他有家书局在那边。那结果那一天呢，就我，然后还有我妹妹，然后还有我妹妹她同学跟她男朋友。那她跟她男朋友，她男朋友就是那种很给小的那种，就是什么，就对，然后就说，哎，走走走，我们去吃溜肉。那我就跟他讲，可是我不吃那种东西，我看了我就怕，而且闪都来不及。那么呢，结果他跟他女朋友两个人就真的就跑去那边就坐着就要开始要等着吃那些东西。那我们就离开去看书，就好了。书看完之后，就他那个女朋友就忽然跑来跟我讲，他说：“他女朋友到底跟子玉讲什么嘞？我们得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可是吃什么？可是你知道那个梦还蛮恐怖的，就他飞到我面前，然后就是一个女神的形象，之后一条布从上面掉下来之后，砰，就变成一个人。是祸从口入，东西不可以乱吃，尤其是不要杀生。但是吃蛇肉不是养颜美容，蛇肉也不能吃。对，而且你知道吗？他当天找我们去吃的时候，因为我连看我都不敢看，所以我就闪了，因为我吃素嘛。好了，结果他们吃完回来，他女朋友就很莫名其妙，就一直哭一直哭，他就跑来跟我讲：“姐，我跟你讲，我觉得好毛。”我说：“怎么了？”那你知道吗？刚刚那个人啊，在杀那头响尾蛇的时候，好像那头响尾蛇有流眼泪啊，蛇也会流眼泪。我也是像你这样说，这怎么可能？蛇我还没听过会流眼泪的，但是会不会我真的不知道。结果呢，他说，而且你知道吗？我似乎觉得他在看我们。好了，那因为那条蛇是杀了之后就被他们吃，就不是只有他们，就好多人吃。结果后来回去隔不到一个礼拜。她男朋友的那个从腰间的地方就开始这样，就好像一个蛇头，然后从这个腰椎这样好像含住了那种感觉，然后就开始扒我，就然后每天都挨痛挨痛，然后那个妹妹就打电话来给我讲，她因为把她拍下来，她就用那mail寄给我，她说哎，姐姐很怪，我们回来一个礼拜啊，我男朋友竟然长那个东西，而且就好像那头东西咬在她的腰间那样，然后我说。那你要不要赶快去，就是弄一下，那搞不好就是那个蛇灵在作怪。然后就他真的去他们那附近的那个我神殿那边去弄，就是真的，他们吃到的那一条修炼过的蛇精哦。对，在天哪，不是蛇精，是他有带胎卵，就是好像有小孩子了。对对对，然后就是那个五谷先帝这样跟他讲，然后他们就是又跑回去骂那个蛇店的那个老板，他说啊，我西摩西我还在都抓来都台湾，我哪抓有西摩西？是有人专门吃小蛇的啊，我们前几集才有带到现场，还好我没吃。对啊，然后很好笑，就是说他去寄嘛，然后寄之后好像还有帮那条蛇，然后做超度。那为什么要去做超度？他们本来因为她男朋友是基督教的，他也不拜拜的，就是因为她男朋友很贴纸，但是他就是每天晚上就梦到一条蛇，然后一直盘在一些卵上面，就要一直盘的，连续梦了四天还五天，他们才会去找庙，然后去解这个结，才会去弄。后来才知道，原来他吃的那条瘤，他是有怀孕的，然后就是他即将要就是要产卵的，然后他们把他杀了，一尸两命的那个灵根源啊。很多民族当中就是因为崇拜，像这个印第安族他们也崇拜蛇，所以不能吃蛇；崇拜老鹰就不能吃老鹰。这跟这个图腾跟他们整个民族的特性有关。可是我们知道，在西方曾经在19世纪发生过一种特殊的案例，就是出了一种特殊食物的食谱。在法国1870年代有哪些呢？比方说小米马肉汤，串烧狗肝，串烧狗肝，蛋黄酱汁猫腰肉，猫的腰肉，还有蘑菇焖猫肉，豌豆狗肉排，清炖老鼠肉，小老鼠半狗腿，台湾我马上看到这种菜单，要修啊，这小米餐厅啊，或者是特殊环境啊，在当时在法国的报纸上登出来的，1870年，因为那时候普鲁斯刚好跟他们法国在打仗，好，他们呢在整个市场上呢，甚至说公开的啊，
还有这个图片，你看，啊，当时在这个贩卖狗肉、猫肉、老鼠肉，对对对，挂起来的，这也太奇妙了吧！马骨髓布丁哦，哎，这样因为骨髓具有丰富的钙质嘛。不过我们当时人家国家还是很兴盛啊，很强啊，怎么会这样？所以。当然，他们成天炮力啊，打仗啊，国家当然死的人也不少啊。哦，那有人说这种，哎，有的人是干脆所有的荤食都不吃了，说运气会比较好，会比较长寿，那是真的吗？其实，在民间来说的话，这是比较不一定的，因为基本上来说，就是说每个人他第一个他认为说每个人生死有命嘛，你生下来你的寿命大概多长，他会一开始就有定数了。生死谱。对，那其实有一种东西它比较特殊哦，就在早期的时候啊。他们认为说，像刚才提到那个蛇有没有？那个蛇在世界各国里头有很多有登记，就是啊，比如说他讲啊，这个都是他们敬拜的这个神啊什么之类的。那在历史上面有记载，就是那个有一个人，比如杀了那个一条大蛇精有没有？后来那条蛇精转世之后就变王莽串的这个朝廷。那也就是说，在民间里头认为说，其实呢，这个蛇来说的话，大部分是属于三精。那么去转变，所以你去杀了它之后呢，它会有一些预兆，比如说像这个房子它会兴盛的时候呢，曾经有一个就是他把那个房子拆开之后，发现一条白色的这个蛇，然后他想，哎呦，怎么会有白色的蛇？然后当场就把那条白蛇打死。他们家族以后是非常兴旺的，大概就是像类似我们现在的王永庆这样，在古代。可是呢，这一条蛇一打死之后啊，他们家族就衰运连连，然后就陆陆续续家丁啊出事啦、啊，或者意外伤亡。所以有的大家族可能是有守护神、守护灵，然后反而你把它攻击死掉了。所以如果你家里头如果有发现特殊的这种东西，比如说在屋子拆开之后发现，比如说白纸。他们所谓的白纸，那个东西你要保护它，不要千万不要随便伤害。啊，小饼还有听过什么？没有，这个故事是发生在我自己身上，就是我吃素，但是却祸从口入。因为这伟哥应该也晓得，就是我们就是我以前刚就我太太我太太结婚跟我结婚之后没多久她就怀孕了，那可是她怀孕没多久之后她就刚好又感冒，就那个怀孕跟感冒期间是在一起的。那你知道女孩子都知道，就是如果你怀孕啊，就是有小孩之后，医生是不会给你开太强的药，对，他不可能会伤害到胎儿的情况下，他开药给你吃，所以你这个感冒也都无法根治。结果我太太就因为这样拖了八九个月，就是产期。刚好就是他感冒期间，然后都一直没有好哦。结果小孩子生下来之后啊，那个我太太立刻就昏厥去了，然后去判定那个什么病之后，才发现是脑脓疡，就是那个鼻涕啊流到脑里面去，然后就化成脓，然后就一直化成脓，然后医生吸也吸不完，开了四次刀，然后结果我女儿在那个肚子里面，太太肚子里面吃到胎毒，也就是胎便，也要夭折。结果我那个医生跑来跟我讲说。于先生，你最坏打算是办两份死亡证明书。你知道我听完之后，我立刻差点翻跟斗。不保啊！对啊，然后我就跟医生讲说，你可以帮我办两份死亡证明书，但是你就帮我办三份好了，我跳下去给你看，我要跳楼给你看。然后我那时候很激动，然后医生大概也吓到了吧，他就立刻帮我把那个小孩跟那个太太都有医好这样子。可是我太太就住院住了三个月，那个情况就是起起伏伏，有些时候好，有些时候很糟。那有些时候又好像又要住加护病房，你知道我那时候真的。而且你又没有医药费。对啊，那时候就是两头烧，然后我就跑住，我爸带我去跟菩萨求嘛，然后我们就去家里面就跟菩萨说。我在这边就诚心跟你求，我从来也没有吃过素，不过你让我太太跟女儿好，然后我吃一年的素，而且是吃全素，无论上什么美食节目我都不管，我就是只是吃素而已。然后三个醒杯，我想说啊，菩萨答应我了，然后我就好，那我就来吃素。哎，没想到我老婆跟女儿的那个状况就开始渐渐好。现在洋洋好可爱，好会讲话，好聪明哦。对，可是你知道后来我把我老婆就是从医院接回家之后，她的情况很奇怪，你知道吗？她时好时坏，甚至有些时候就是会在半夜起来的时候就然后乱念一个什么东西，然后立刻下力这样子。就他情况都一直没有很好，这样。那你不是说谢老师说他旁边有一个女鬼跟着？对对对，那时候有一个女鬼跟着他，结果后来就是有一天呢、啊，你知道我梦到一个梦，我就梦到那个菩萨来找我，我想说哇，菩萨老人家也蛮好的，就虽然说我跟他求了一个愿望，可是他也会来陪我聊天。可是你知道那个梦还蛮恐怖的，就他飞到我面前，然后就是一个女神的形象，之后一条布从上面掉下来之后，砰，就变成一个人。
喊一个你知道男神，但是很凶恶的形象。怎么会这样？我就被吓醒，你知道吗？就好几次我都梦到这样的梦。那我被这个梦困扰了很久，因为我不相信就是菩萨他会对待他，他会这样对待我。后来有一天，我就是跟我爸爸再回去那个一个菩萨的庙里面。我就很诚信跟那个师父，就跟那个和尚讲说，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那个和尚就说，菩萨绝对不是一个会随便对一个凡人生气的，你要不要去，跟菩萨求个签什么的？然后我就跟我爸去拜拜，然后就求一支签。那支签的内容我已经忘记了，但是他的意思是说，但愿你会做到你答应过的事。类似这样的，不然你破忌吗？对对对，我不晓得啊。然后我就回去再开始想说，我到底是哪里做错，我到底是哪里那个。后来我就翻一下我的那个健康食品，鱼肝油，有鱼肝油，对。所以这样子也是破戒吗？对啊，对啊，是啊。我就不是啊，对，因为我跟他说我要吃全素，我甚至上面。可是你要补充钙质啊，那种。但是那有素的，有素的，而且有别的方法可以补。对。所以我就拿着那个鱼肝油，就跟菩萨说，菩萨如果是这个东西的话，我愿意再报一次歉，然后我再。延期就是延长两个月的那个吃全素，后来就渐渐好。哎，这样就有争议，因为有一些吃素的人可能不太健康，尤其是可能缺钙，而且会贫血啊。我们必须要补充一下，虽然我自己本身不是吃全素或是常常吃，可是我们知道我们要珍惜能够吃素的机会，因为在古代甚至很多地方资源不够的时候，你怎么吃素？你在西藏，你可能连青菜也没有。对，蒙古哪边吃青菜？对啊，所以他们只能透过一些奶制品或茶去补充。哎，所以有的地方你看到西藏有些族，他只能吃烤老鼠。那很多地方只能吃烤昆虫。对，把它从来烤一烤，淋上蛋黄汁，然后呢炸。我们台湾养出来的菜跟水果多漂亮，应该多吃。所以说我们看到说在吃素整个过程当中啊，那我们常讲六道轮回。那我们经常说能够少吃素，但是台湾看看啊，常常有很多什么。鲔鱼忌，牛肉面节，那这种情况下是过度的食用肉品，那是不是它已经超过我们一般所需要的，造成浪费的食用？对啊，对啊，怎么样才是中庸之道啊？其实一般来说的话，大概就是要注意一下，就是你本身命格里头有哪些东西，像可以尽量不要，就要注意到这样。像刚才讲鲔鱼的部分，就是我如果吃牛肉的话，一定要忌讳。好，如果我不适合。